大家好，这里是机电 DIY， 咱们再来修一块电池啊。这个是老兵装饰建材周周，然后发来的电池，故障呢是电池充不上电。咱们打开来看一下，这个电池是一个东城款的。首先呢，我们把外壳拆开。 这个电量呢，电量显示也没有。这样呢，这个电池就拆开了。下面呢，我们把这个电池组啊，给它取出来。 下面呢，我们来拆这个镍片。下面呢，我们把保护板取下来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支架给它分开。下面呢，我们给它换视觉电池，然后右侧呢是负极，我们把电池负极啊。 对准这一侧，扣好上盖，上好螺丝。最后呢，我们用电源锯来试一下啊。 然后呢，再试一下这个充电，充电呢也没有问题。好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